翻滚转身是通过滚翻在池壁快速转换方向的技术，常用于自由泳和仰泳比赛。本视频通过3个部分介绍分解练习方法，帮助游泳爱好者掌握这项技术，使游泳更具挑战，更加专业。第一部分，水中滚翻。双脚触壁前，滚翻部分最容易出现问题。滚翻时，首先要有一个良好的水平身体姿势，然后低头提臀。低头时注意收下巴，头和胸部靠近大腿，膝盖跟着臀部越过头顶。双脚从水面上甩向池壁，练习水中滚翻需要具备2个条件：一是呼吸控制能力，能够在水中持续缓慢呼气；二是控制身体位置和水平平衡的能力，能够使头部入水潜入池底，然后头部朝上再浮上来。控制身体位置的能力对翻滚转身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不是通过腿或手臂的动作来实现身体滚翻的。试试下面这些练习，找到滚翻的身体感觉。第一步，找感觉。站立滚翻，向上跃起，头部向下时，将手臂向身体两侧收拢。第二步，练习控制。在滚翻前，将脸放入水中，使用浮板辅助平衡，将重点放在身体旋转上。这个练习可以帮助你保持核心肌肉的参与，避免依赖双手或双臂来掌控水。第三步，打腿进入滚翻，加入推进力，打腿进入滚翻。可使用浮板辅助身体控制。第四步，打腿滑臂进入滚翻，双手向后推水，加大推进力。最后一步，连续做游进中滚翻，反复练习，提高动作连贯性。水中滚翻容易出现的2个问题：一、身体没有水平转动，这会使2脚触壁时分开很远，或者一脚落在池壁上，另一脚没有落在池壁上。产生这个问题的原因是肩部没有保持水平，向一方倾斜，身体变形。2、气不够用，在练习滚翻之前，先要练好控制呼吸，练习在水中以仰卧姿势持续缓慢呼气，试着用鼻子发出嗡嗡声。掌握了水中滚翻的技术动作，接下来我们练习游进池壁和正确的触壁姿势。第一步，游进池壁，确定转身位置，练习游进池壁，调整开始滚翻的位置，慢慢拉近与池壁的距离，耐心完成，不要着急。必要时退回第一步，反复练习水中滚翻，加固动作。重点是转身的质量，而不只是双脚触到池壁。第二步，水中滚翻180度流线型姿势。这个练习用于培养双臂和上半身迅速进入流线型姿势，以及快速蹬踏池壁所需要的爆发力。仰泳采用同样的方法练习。
第3步，在持臂前进行动作组合。双脚触臂时加入流线型姿势，但不要蹬离持臂。反复练习每个分解动作，然后组合到一起。做好这些，你的转身将会完美。双脚触臂时的身体姿势应该是这样的。由进持臂容易出现2个问题，一个是转身位置太近，身体没有打开；另一个是转身位置太远，蹬不到力。完成利落的滚翻和完美的触臂姿势，放滚转身已经成功了90%。现在我们的双脚已经触臂，接下来是以爆发力蹬离持臂。第1步，仰卧流线型蹬离持臂。我们要确保双脚在正确的位置，然后练习以仰卧姿势蹬离持臂。滑行到尽可能远。回想前面的步骤，可以帮助我们适应身体的方向及正确的蹬离。第2步，在第1步基础上加入水下海豚腿，不要过早打腿，当蹬离持臂的动量减弱时才开始打腿。仰泳也可以采用同样的方式练习。当仰卧水下腿变得熟练后，进入下一步。第3步，要身体纵轴转动到俯卧姿势。打腿过程中，转动到俯卧姿势有些难度，身体控制是关键要素。保持身体的流线型。从胸部发起转动，有控制地旋转到俯卧姿势。距离不是目标，重点是有控制的连贯的动作。在转身中，呼吸的控制非常重要。尝试从近距离游进，远距离出水。你的转身会变得更快更远。